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镜片600度。这个包裹是粉丝看到我的视频啊，我原来发现充电器可以修，直接把他家里面的充电器翻过来了。有2张纸条，纸条的故障原因是充电线根部断线，一个小45瓦的电源。我们先看一下电源打不打火，如果不打火的话，说明它不是好的。我们试一下啊。好，打火啊，就是你用这个插220伏去电它的时候，就插进去的时候，听它有火花滋啦的声音，它一般证明它这个整个前级还是在工作的。可以看到，它一点，然后我再插夹负载，可以啊，23瓦，看到没？好，接下来我们开始修。好，我们来把这个东西给装上啊。我再试一下，插进去，变绿，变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它给封装一下。我夹在我的玻璃的桌子上，我的玻璃桌子呢是个玻璃板，然后上面再加一个亚克力很厚的一个1厘米厚的板，这样夹在一起，夹紧紧的，这样缝隙就很漂亮。好，刚刚我们把这个夹子给拿了，我们把纸撕掉，把多余的胶啊用刀片给铲掉。一个充电器是不是就复活了呢？复活了啊！原装的听着声音很清脆的啊，如果是山寨的话或者副厂的没这么清脆，很涩的。像这个装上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测试一下吧，插上这东西，找个电脑试一下啊，看一下。好，变成了，再试一下这一面。好的，没问题啊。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